此次阿富汗邻国外长会在安徽屯溪面对面举行，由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主持召开。巴基斯坦、伊朗、俄罗斯、塔吉克斯坦、土库曼斯坦、乌兹别克斯坦6国外长或代表出席会议。会议围绕推动阿富汗局势向稳、帮助支持阿富汗人民等议题，充分交换看法，协调立场。会议发表了第3次阿富汗邻国外长会联合声明和阿富汗邻国关于支持阿富汗经济重建及务实合作的屯溪倡议。王毅代表与会各方总结了会议就阿富汗问题达成的8个方面共识，包括强调尊重阿富汗独立、主权和领土完整，总体肯定阿富汗临时政府半年多的施政努力，对阿富汗境内恐怖势力活动表达共同关切，关注阿富汗面临严峻人道主义困难，呼吁各方同阿富汗开展接触和对话，敦促美西方切实履行对阿富汗重建发展首要责任，尽快归还阿富汗人民财产，支持联合国在促进阿富汗和平稳定、协调援助等方面发挥应有作用，继续发挥阿富汗邻国协调合作机制独特作用。巴基斯坦外长库雷西表示，此次会议非常成功。他认为，中国在解决阿富汗问题上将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特别是拓展中巴经济走廊合作，有力促进阿富汗经济发展。这次阿富汗邻国外长会，一个是非常的成功，另外呢也有一些创新，我觉得呢也显示出这个机制在中国的推动下发挥了非常好的作用。主持召开这么一次重要的会议，一方面是体现了中国作为一个大国我们呢积极发挥承担自己的责任为解决这个地区热点问题，为维护地区和平为阿富汗的和平和稳定做出的这种独特的建设性的贡献。那更重要的呢，就是特别是通过这次行动就体现出中国的方案、中国的智慧是管用的。这是阿富汗邻国外长会第3次举行。2021年9月8号，在阿富汗塔利班成立临时政府第2天，在巴基斯坦倡议下，首次阿邻国外长会以视频方式举行，正式启动了阿富汗邻国协调合作机制。同年10月27号，第2次阿邻国外长会在伊朗首都德黑兰举行。巴基斯坦论坛快报评论认为，阿富汗近半年来政治安全局势逐步稳定。本次在中国召开的邻国外长会也邀请了阿富汗临时政府代理外交部长参加，说明阿富汗新政权正在得到更广阔的外交机遇。观察指出，中方主办的这次阿富汗邻国外长会非同寻常，不仅是中国第1次主办阿富汗邻国外长会议，也是最大规模一次外长会议。中国特意还增加了一个阿富汗邻国加阿富汗外长对话会。值得注意的是，虽然美国政府扣押了阿富汗央行70亿美元的在美资产，但美方早就确认派出美国阿富汗问题特别代表维斯特参与这次会议。同时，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也赴华参会。在阿富汗邻国外长会期间，中方还主持召开阿富汗问题中美俄加磋商机制会议，巴基斯坦方面也参加。这也是俄乌冲突以来美俄官员首次同框，备受外界关注。会议期间呢，实际上还有2次非常重要的会中有会，是吧？一次呢，就我们叫中美俄加巴基斯坦4个国家的特别代表，阿富汗的特别代表进行开会，这个也是一个创新特别是在目前这个乌克兰局势特别紧张的情况下，美国也应邀来出席，俄罗斯也派代表出席我觉得这也是个非常难得的一个机会。周四，王毅集体会见了阿富汗问题中美俄加磋商机制会议与会代表。王毅说，中美俄巴4方优势互补，形成合力，可以办成很多大事。阿富汗形势发生重大变化以来，磋商机制为阿实现平稳过渡发挥了建设性作用，中方对此表示赞赏。新形势下，4方应调整工作方向，支持阿富汗致力重建、改善民生。周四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汪文斌呼吁国际社会关注阿富汗面临的严峻人道主义困难，呼吁各方同阿富汗开展接触和对话，支持阿经济社会发展，反对制裁和施压，反对人道援助政治化，敦促美西方切实履行对阿富汗重建发展的首要责任，尽快归还阿富汗人民财产，反对在阿制造乱局、祸害地区的图谋，
中方在安徽屯溪的一系列驻场外交是连续几天记者会上的热点。那王文斌今天也详细介绍了刚刚举行的阿富汗邻国外长会的情况，并且着重强调了各方所达成的共识，涉及到尊重阿主权、肯定阿临时政府施政、关切阿境内的恐怖势力活动、关注阿人道主义困难等足8个方面。那王文斌介绍，与会的邻国外长赞赏中方为汇聚邻国合力支持阿和平重建所发挥的重要作用。值得注意的是，就在此次会议之前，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上周出访南亚3国，并首次访问阿富汗。他也是自阿富汗塔利班去年8月掌权以来访阿的最高级别外交官员之一。阿富汗临时政府代理副总理巴拉达尔在与王毅会面时表示，阿方珍视同中方的友谊，赞赏中方在阿富汗人民最困难时伸出援手，特别是提供抗疫支持和阿迫切需要的人道援助。